第2集，整个身体就如同通了电一样恢复知觉，久违的空气注进肺中。孙元猛地坐起来，剧烈的咳嗽起来。这片记忆支离破碎，光怪陆离。在其中，自己也叫孙元，是一个农家子弟。不对，我不是这样的呀。这里是哪里？我又是谁？突然间，脑子终于清醒过来。孙元想起了自己正和小李坐在车上，后来出了车祸，如果不出意外，自己应该是已经死了。难道……一种可怕的感觉涌上心头，让他颤抖起来。嗓子里的咳嗽依旧一声接一声，怎么也遏制不住。元儿，你醒了。一团昏黄的灯光在眼前扩散开来，光影中是一个干瘦的中年妇人，面上的皱纹在灯光里显得很深，也看不出年纪。声音中带着哭声，更带着一丝惊喜。你若是有个3长2短，娘也活不成了。娘，我没事。终于不咳了，好像是不受控制一般，孙元随口虚弱地应了一句。这话一说出口，他身上千万颗毛孔同时张开，冷汗流了一身，这才发现有什么地方不对。这个妇女一口吴语软语，而自己这句话也用的是同样的方言。作为一个曾经的白领，孙元以前的公司在南方也有业务，自然能够听出这个妇人和自己所说的话应该属于苏州、扬州一带的口音。不过能听出并不等于能够听懂和能说。在以前他和客户交流时，大家都是一口的普通话。我明明不会这种方言的，今日怎么说的如此流利？见鬼了！随着这一身冷汗出来，孙元已经用尽全身力，身体一软，又重新倒在床上，脑袋在枕头上碰出响亮的声音。在晕厥过去的同时，孙元心中闪过一个念头：难不成我车祸死了之后，灵魂上了另外一个人的身？却不知道现在是哪一年，又是什么地方。元儿，元儿，你怎么了？你不要吓娘！那个妇人的开始大声嚎哭起来，声音越来越远，逐渐细不可闻。无边的黑暗笼罩过来，心中突然有一种惊恐。不能睡，不能睡，我要活，我要活。大约是心中的那股执念支撑，也不知道过了多久，孙元被一阵轰隆的响声惊醒。那声音很是沉闷，就好像有人用一根大木杆子正在使劲敲打着什么，其中还带着一种特有的节奏。天光已经大亮，身上的力气已经恢复。孙元咬牙坐了起来，环顾四周，却看到一间破旧黑暗的小屋。没错，地方很小，也就10几平方的样子，看其形制，应该是南方那种用竹篾和黄泥涂墙的小青瓦房。这几年中国的 GDP 已是世界第2，在江浙地区民间富庶，即便是普通农民，谁家不是2层的小洋楼？现在这种房子可不多见呢，很有些古典的味道。孙理事，你儿子被人打伤了脑子，已经昏迷了10日，药石不进，看情形是活不成的。到时候你儿子一走，你一个孤寡妇人又如何支撑得起这个家？光每年官家派下来的疗赏和赋税你就掏不出来，到时候还不是要卖田卖地？你卖田卖地不要紧，
可你手头那3亩上好水田却是老祖宗传下来的，绝技不可败在你手头，那可是大大的不孝。要不这样，你将水田记在我名下，从现在开始，你就算是我茂家的人了。朝廷的赋税自有我茂家宗族支应，每年宫中给你1000斤黄谷，给你养老。将来你死了，一应烧埋也由祠堂负责。正当孙元饶有兴味地观察着屋中的摆设，一个响亮而咄咄逼人的声音在外屋响起。不知怎么的，听到这声音，孙元心中突然产生一种深重的厌恶感，有种想冲出去一把掐住他脖子的冲动。因为脑子里的记忆混乱不堪，他也不知道这种感觉从何而来。听外面的情形，说话响亮这人应该是宗族中有一定地位的老辈人，想趁这个机会不花1分钱收回祖产。不对，土地不是国有吗？怎么能够买卖和授予？还有，辽饷、赋税究竟是什么？这人说话古色古香，很是奇怪，一般人都不会有这种口气说话的。难道这里是古代？想到这里，他将目光落到自己身上，触目是一双细如麻杆的胳膊，瘦得仿佛只需要轻轻一折就能断了。身上是一件补满补丁的麻布短衫，看模样好像是古人装束。外面那个叫孙李氏的妇人声音很不客气：他三叔，元儿昨天已经醒过来，最多养上10天半月的就能复原，至于给我养老送终，就不劳你来关心了。那个叫三叔的人惊讶地叫了一声：孙元醒了？哎，真想不到他受这么重的伤，居然活过来，真叫人想不到啊。声音中带着强烈的失望。怎么，元儿醒了，三叔好像很不高兴啊。孙李氏冷冰冰地回了他一声：不就是3亩水田而已，三叔对咱们家这点财产还真是上心呢。这话说得很不客气。那个叫什么三叔的人恼羞成怒了，喝道：就算是孙元醒了又如何？他弱得跟鸡子儿一样，肩不能挑，背不能扛，又成天在外面跟不三不四的人鬼混。我看将来这点祖产只怕要在他手头被人骗了。我这不也是为了你家的祖宗的家业着想吗？又不是白要你的，等你儿子将来出息了，能够独立门口，就将地还给他就是。孙理事，你不要给脸不要脸，一个妇道人家，家里没有个能够派上用场的男人，又能做得了什么？这几年若不是我茂家帮你撑着，光应付衙门的差事就能叫你破家。孙理事显然是一个要强的女人，声音也大起来：嘿，你倒是胁迫起咱家孤儿寡母起来了。茂成，咱是尊敬你才叫你一声三叔，其实我自姓孙，同你们茂家可没有任何关系，咱们家的事情还轮不到你来指手画脚，滚！两人说话时，那沉闷的木杠敲击声一直都没有停过。这个时候，那声音消失了。茂成冷哼一声，狞笑道：哼，好好好，孙理事，你既然已经将话说到这份上，我也没什么好说的了。马上就是上秋粮的时候，到时候没有咱们茂家关照，靠你打的那点草席不被衙门逼死才怪。你要当志气汉，咱也佩服，到时候可别哭着喊着来求我。孙理事气道：我将话说到这里，我那3亩水田就算卖了也不可能给你。
告辞。那个叫茂成的人恼羞成怒，重重摔上了门，脚步声逐渐远去。